烦死人了，一吃面条就说那个恶心巴拉的，一吃面条说恶心巴拉的，我都吃不进去了。本来我非常喜欢吃的面条。这以后啊，以后吃面条，我坐这儿啊，我坐这儿，你坐边上，坐边上别的地方。我说你嘴有飘，你嘴什么野喽不野喽的，恶不恶心？你刚说这个闺蜜想聊。今天好了，去这你看别人边上坐着去。你这个当壁虎啊，这个小小你当。我再给你除了吃面条，我是狗，真是你滚滚，烦人你，给我这整。小棉袄给爸爸唱生日快乐歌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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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乐。谢谢姑娘，谢谢丽娜，谢谢姑娘，谢谢丽娜。